这一个湖，我们经常开车走这边过，但是从来没有停留下来看过。今天呢，特意在这路边上停下来看一看。有很多的野鸭，前面那个白色的好像是天鹅，还有水中有动静，但是我现在看不出来是什么。看这个水面上一圈，哦，有一条鱼跳出来的是鱼，水面上一圈一圈的，看起来动静。我们来看看是什么，不知道能不能看见，好像是鱼，是吧？你看看，这是鱼，它好像有的都已经跃出水面了。对，我现在看清楚了。黑黑的一圈向这边游过来，水面下那一圈圈的水面下是鱼，看见了？黑黑的一圈。我们往前走一走，天空中有一只鹤。这是图林根森林里面，森林路边上的一个，应该是天然的湖泊，不是很大，但是鱼很丰富。我不知道大家看不看得清楚，水面上的一圈圈有动静的，那底下全是一群群的鱼。时不时的还有一两条鱼跳出水面，你看它在外边上是一条公路，我们经常从这条公路经过，但是没有停下来看过。我们去前面看看。看看这岸边的毛，这应该是天鹅留下的羽毛。这里也是一个天然的可以游泳的地方，所以也有些人在这里游泳。前面是一个天鹅家族，我能看见白色的天鹅，还有灰色的，还有几只小天鹅。这岸边的菖蒲也是长得非常的茂盛。我们来看看这个天鹅家族。天鹅爸爸妈妈都是白色的，那小天鹅可能是因为还小的缘故，所以还呈灰色。天鹅爸爸妈妈看见有人过来，警惕性的往这边游过来，要保护他们的孩子。好美，看见没有？天鹅的颈在水中的倒影，多么的优美！后面跟着5只小天鹅，那旁边远地方还有1只，6只一共。我看远远的那只就是那平常不怎么听话的吧，特立独行的吧。
他们靠过来是不是想要我给他带吃的呀？可是我们今天没有带吃的来。多美的天鹅颈呀！中国人形容美女，通常都用鹅颈、天鹅般的脖子来形容美人儿。看看，看他们样子，应该是等着我给他们吃的。不仅仅是丑小鸭需要蜕变，天鹅也需要蜕变。看看天鹅小的时候是灰色的绒毛。这天鹅家族跟人类家族也一样，这么多孩子当中，总有那么一个不合群的。看看这个，这属于这个家族中不合群的。